贵阳第一站刘一手烤鱼。10年前我来找你的时候，吃到我好烂黑佛给刘一手烤鱼。现点现做。我要姜团吧。老莫，我想吃鱼。老虎，我想吃鱼。茅台眼镜。哎，开心！第2站失恋吃娃娃，有贵阳小吃博物馆之称。吃娃娃呢，就是把这些小料放进这个皮里，然后包着用蘸水吃。哦，不是给我了吗？要点他们家的烤肉、掌中宝，然后这是最著名的脆烧炒饭，以及我们贵州孩子都最喜欢吃的养鱼粑粑。我们4个人吃得很饱，一共花了307。一定要吃 ST 的蛋糕，而且要吃他们家招牌香芋味。他们家的好处就是可以任意切件，选自己喜欢的味道。我妈早上一定要拉着我画一张美食地图，叫我去拍给宝子们看。哦。